成八一。是。结果这个球好球，打者是没有出棒，被拉掉，遭到了三振。哇塞，吴俊，而且压得非常的低，这个球很难打。我们注意看，事实上真的也就在良好球之后的一个边边角角的一个控球。不，捕手本来要的位置哦，如果真的按到，长久以来就变成养成了哈、哦。他们赶快在良好球的时候赶快配坏球。结果这个球是打者挥棒，但是是一个挥空，并没有擦到球棒，所以打者是被三振结束了这个半局，留下了一个残垒。稍待回来看一局下。主要的考验是来自于这些投手对他的配球会有所改变。结果这球打者是挥空，哦，三个球呢就把邓志伟呢给三振，没有机会给他一个快速球了，完全用变化球来对决。这也就是邓志伟未来在一个对决的过程，这种攻击的策略了哦。球种还有一些选择，被打的时候是一个罪恶哦，对。但是事实上，如果从一些比赛的情况来看哦，张外丁就需要看良好球被打到安打，只有一次，只有一次。所以，既然能够一开始就取得良好球这样子的一个优势的机会啊，绝对不要平。那又糟糕了。有这个球，好球！打者是没有出棒，被三振，结束了这个半局。目前0-1，狮队呢暂时落后。有这球挥空，打者被三振，结束了这个半局，双方战成了1-1的平手。打的时候他变坏一点，这个是拍破的那个底。哎呦，结果这个球是让打者挥棒落空。形成了一个三上三下，1-4，目前还是狮队三分落后。